习会即将登场了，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已经抵达了美国旧金山，参加美国主办的 APEC 峰会。习近平也将在美国时间礼拜三与美国总统拜登举行双边论坛，两个会面地点曝光了在旧金山南方的费罗利庄园，谁陪同参加，会议怎么进行都受到关注。而这次习近平的行程啊，据传是保密到家，下榻的高级饭店呢还围上了白布跟架铁网，想躲开抗议人士。但真的能够躲掉中国如无底洞的经济衰退吗？在关注近期股价一度跌破200美元的特斯拉拉抬股价的手段会不会是靠涨价呢？而且还每次都有效。特斯拉中国微博宣布了 Model 3跟 Y 车款都要涨，这是特斯拉这半个月来第三次涨了，如果不是够有信心怎么敢一直涨价？尤其哦 Cybertruck 的车主啊，特斯拉说了一年之内你都不可以转卖，这样吸引了百万张的订单。电动车概念股今天回神，哪些股票可以年底来开足马力冲一波呢？带你一起来解密。好，我们先问一下加分呢，这个众所瞩目的拜习会啊，在之前呢习近平没有点头的之际呢，大家都不敢确认，但今天人已经飞到了旧金山，代表呢明天的会谈会如期进行。不过呢这一次的这个拜习会哦，气氛不一样，因为呢中国现在经济不好，抗议声浪如影随形，人都还没到，抗议民众早就准备好了。而且这次的拜习会呢，习近平一下飞机之后呢，整个机场的周围还有路上气氛诡谲，甚至包括了两人即将要会面的这个地方也是保密到家。那在习近平呢是在14号抵达，美西时间14号也就是台湾时间的今天抵达到了旧金山。一落地之后呢，哇，不得了了，周围开始很多民众举起了这个高高的这个抗议牌子啊，甚至呢还有名誉人士，哇，真的是很恐怖哦，下重本租了这个小飞机，然后挂起了高高的抗议的这样的一个横条啊，在天空上面直接给它飞过去。除此之外，但是不管好，你抗议归抗议，但是习近平最终呢还是到了机场。到了机场之后呢，在美国这一方呢是派出了包括了财长耶伦，还有加州的州长这个纽松等人来跟习近平做这个会面啊，做接待等等的。好，明天呢，这个台湾时间的明天，那美西时间的15号呢，就会在一个旧金山以南有一点距离的地方，而且有点历史的这个地方来进行这个庄园的密会。但是其实他在进行密会之前呢，在从机场要到这个休息下他饭店这之间呢，就有好多的不管是抗议民众也好，甚至还有一台巴士直接横在习近平的这样的一个这个专车跟抗议民众之间。为什么呢？不要让习近平看到啊，因为他怕看到说，哇，你怎么来了旧金山之后好多民众都上街抗议，好把这个习近平的面子给保持住。但是这个抗议的场面啊传回了中国之后呢，竟然变成说什么官媒告诉大家说，这怎么抗议？这是热烈欢迎啊，这不得了啊！一抵达旧金山，就有好多民众开始站出来热烈欢迎习近平到达了旧金山。好，这个是现场一个抗议的这样的一个场面。接下来呢，还有一个非常非常的奇怪的下榻饭店的这个景象，对，包括了这个饭店竟然用了白布盖了起来啊，这很触眉头吧？哎，这个是饭店的大厅的门面呢。然后呢，白布整个这样的围起来之后，大家会第一印象觉得说，这弄得很像灵堂一样。还有人甚至谣传哦，当年其实习近平啊，到了去参加南非峰会的期间，他自己带多少人？他带了500多人的这样的一个团队，抵达了之后呢，两家饭店整个包下来，然后从里头的碗要吃饭的碗啊，连床啊、床单、床垫啊，甚至到了地毯。窗帘全部用自己从中国带来的东西，为什么？因为他怕地毯里头被放什么窃听器啊，对，床单里头放了什么图钉啊，等等暗杀的行为，他都要一律制止。所以他这么小心哦，没错，所以他所到之处呢都做了防范，以防他自己被暗杀。所以可以说，旧金山这个围个白布只是小 case 而已啦，小 case 啦，你不知道他在里头做了什么样的一个防护动作。再来。他要跟拜登见面，见面在什么地方呢？见面在这个看起来非常漂亮的一个花园的感觉，但其实选这个地方是别有用意的，因为你说在美国庄园非常的多啊，你要选这种风光明媚的这种场合也是非常的多。为什么单单挑到这个费罗利的庄园呢？因为它其实是一个具有复兴风格这样的一个豪宅。再者，它除了有果园之外，它有一个非常独特的地方，在这里头有一个1.6公里的这条小径，也就是这条路径
镜里头呢藏了两人即将会面要谈的玄机。为什么？因为这个菲洛利的这个庄园呢，它其实距离旧金山有一段的距离，所以习近平不希望让这一场两个人私下见面的这样的一个行程跟 APEC 的会议画上等号，他不要政治意味那么浓厚，他不希望是同一个场地，没错，而且他希望是呢，我习近平跟拜登两个人平起平坐，好，这个双方的这个地位是对等的，所以安排在一个没有政治意味那么浓厚，而且有一点私密的地方，两人会谈，据说会长达4个小时的深度对谈。哇，在这个1.6公里长的小径要走4个小时，想必两个人有非常多的话要讲啦。那这次到底是呢？中国比较想要见美国，还是美国比较想见中国呢？大家认为啊，可能中国基于跟美国示好的意味比较浓厚。为什么呢？刚才嘉芬讲到，现在旧金山的街头是风声鹤唳哦，民众不能抗议，饭店都包起来。那习近平的行程也是保密到家，因为很多可能住在美国的中国人对中国现况经济的不满呢，是已经痛悟深觉了，一定要上街来抗议。中国经济到底有多差哦？每天都有新的爆点。没错，因为其实在国内已经这个名声四起了嘛，好，也是民怨四起了、啊。我们就来看看到底里头发生什么事情。在中国，你知道吗？有两家非常有名的金饰，专门在卖金这个金条啦、金项链、金耳环呐、结果就在店门口啊，两派人马大打出手哦。你在画面上看到，一方是穿卡其色的，一方是穿黑色或是深蓝色的，两方是打成扭打一团，连什么要打成这样啊？折凳啊，你看绿色折凳拿出来砸，鞋子也到处飞哈，甚至连里头的这个猫熊啊、小丑都出来做劝架，原因是呢，柜姐两家店的柜姐在抢客人呐，好，抢了之后一言不合之后呢，就开始打了起来，而且你这扯头发这非常的夸张，到最后呢，连这个百货公司的这个等于说这个保安啊出来维持秩序，双方才稍稍的冷静下来。你说为什么要抢客人抢成这样？因为可能真的你不抢这一单，你会没有赚头，而且你会没有饭吃。好，我们再来看看，这个是为了这个抢客人哈，抢成这样大打出手。再来看这位业务，他是卖车的 sales。他是用生命在卖车，为什么这样说？他打开了车厢，整个人跳进后车厢，因为这台车搭载了语音系统，告诉你说你用喊的，他会听你的话。结果呢，这个男子跳进去之后，车门关上了，对，旁边一个业务在帮忙喊，你听哦，打开后备箱，副驾你好，好，要什么指令？打开车厢，打开车厢，打开后备箱，没反应啊，没反应，对，一秒两秒过去了。没反应啊，这个太危险了，困在里面了。接着他继续喊，他要打开后车厢，怎么了？打开呀，打开后备箱。而且这个是在一个直播的场合哦，直接翻车哦！你看整个直播现场，告诉你们，你看这个系统就是失灵了嘛。结果你看这个 sales 就在车子里面待了非常的久啊，到最后呢，好不容易才打开后车厢。所以你看他们在卖车，你看这个 sales 整个人已经躺到里面去，而且一直不开，所以他也觉得很无奈。好，这个是卖车跟卖金饰的人，其实都非常努力在工作上面，但不管怎么卖或是怎么做，这个营业额好像都上不来。那么就有人发现啦、去到一些风景区，结果这个风景区竟然看到了穿着非常朴素的，应该是要这个这个戒备啊，感觉很庄严的这样的一个圣地旁边出现了这样的一个庙宇的人员呢，在这边低着头在干嘛？你看大拇指一直在动。一直在动，在念经吗？算钞票啦，钞票，对，不是数佛珠，是在算钞票。而且就有网友形容说，哇，你看他这个手法这个非常的熟练，熟练呢，跟银行行员差不多了啦。所以大家就觉得说，哇，现在连这种庙宇啦，或者这种比较佛家单位的人呢，都要去现场置一个点，然后放一个人在那边，要怎么样？收善款，收捐款，通常说是比较无欲无求的地方啊，怎么这个好像大拉拉这边算钱的，让人觉得好市侩啊？所以大家觉得说，是不是连这个庙宇都快要活不下去，快要生存不下去了呢？所以这个人员才要出来收这些善款。那我们就来看啊，这个是民生的部分，要去拿一些经济，让自己能够活得下去。那政府怎么办呢？政府除了税收之外，还有没有一些其他的方法能够有一些多点收入？有，而且是在农村里头真正来做实施啊。这张表格呢，是在一个叫做新农村的美丽乡村里头贴出的一个公告。公告上面看起来呢，哇，看起来好像真的是煞有其事。但是你仔细一看里头的字样，会觉得说，天哪，真的下巴都掉。因为上面写的说呢，假如说你们家的厨房
不整洁随地用餐，罚5块到20块钱不等。哦，这是一个乡村的罚款标准啊。对，我家不整不整齐，干他什么事啊？不行哦，他会进到你们家去看，而且呢，你们家的厕所如果脏乱，也要罚10块钱。客厅哦，你连沙发茶几不收，哇，那这个我们家可能就会被罚钱了，罚10块到5块钱不等。其中还有比较严重，比如说他进到你的房间里头去，棉被没有折的也罚，床单没有换，定期更洗的通通要罚。你不说啊，我还以为是我们家贴在我们家的这个客厅，告诉小孩要做家事的这样的一个罚款，结果他真正在农村实施哦，而且还说第二次检查没有再改善的话还要加倍。所以你就说是不是政府真的没钱到呢，把这些这个钱还有这个税收全部转嫁到老百姓身上去呢？怎么样都要拿到一点钱放进口袋里面。那我们就来看了，在市场里头也能够看出一些经济上面的一个走向。今年在上海的这样的一个海鲜市场，哇，大闸蟹每年都要吃的嘛，现在又是秋冬季节，今年大闸蟹竟然跌到了人民币1只10块钱啊！哎，你换算一只啊，40块台币而已耶，怎么会跌成这样呢？当然有一个说法是说，可能今年的产量跟往年相比有多一些些，但是其实最主要的原因还是因为中国的消费力开始下降了。看到这个 CPI 指数，你看一直往下掉，所以是民众没有办法拿钱出来买大闸蟹，导致大闸蟹的价格开始往下走跌。另外我们来看到，其实最有名的就是滴滴打车嘛，滴滴打车呢就是有人开着车计程车一样，没错，结果现在滴滴打车呢接不到客人，这些车主这些司机上路之后发现说，哇，我的这个 APP 系统一开没有客人要叫车啊，因为没有消费力了，怎么办呢？好，现在滴滴打车转型了，变成去做外送，有一些餐点他也帮忙送，这个外送也不好做，也很竞争呢。是啊，然后呢，你要送文件，他也帮你送，除了载人，他也载客，所以从头看到尾，会觉得说，天哪，一开始的商场变成了战场，民生也是啊，这个民不聊生，看起来中国的经济状况真的相当糟糕。政界、商界、演艺界，跨界揭秘。重案、悬案、攻击案、拍案惊奇，新闻内幕、独特观点，厘清事实，破解谜团。我是陈明君，我是李佳明，敬请锁定五七新闻网，真相不漏网。